我身边这一台来自于福建的宝马1250 ADV 加装升级已经完成，咱们来看一下都升级了哪些地方啊。首先的话，安排了一组铝合金的锻造轮毂啊，这个轮毂是黑金的，整体跟这个车的风格还是比较搭的啊。咱们从前面看，射灯的话安排了3组，最上面这一组是来自于罗伯的 L18旗舰射灯啊，用了一个离合牛角位的射灯开关来控制它。下面的话2组 GR 的 G 气。X5 普路啊，这2组射灯的话是用了一个 WR 的模块啊，通过原厂的波轮就可以控制2组射灯。星途行者的大灯装甲铝合金版本的，雪狼的加高黑透的分档啊，正面看起来是黑的，但是从里面往外看它是透明的。雪狼的分档加固支架，罗伯的气密结构的护杠包，可以装到8升的容量，并且的话空包的状态下啊，也可以满满当当的。这里安排了一套船长定制款的4点支撑的加强型的下护杠，以及加强型的底护板，前后加长的泥瓦。这个咱们在骑行的时候呢，遇到下雨啊，不至于甩一身泥。再看这个位置，把原厂的透明的小分翼换成了一个纯黑的，直接替换。巴克的护手以及罗伯啊，不用借助任何工具都可以实现快速折叠的后视镜啊。这个后视镜的话，它是一个广角的，并且它带有物理防眩目，一个罗伯的双向的充电模块啊，还有一个罗伯的磁悬减震的无线充，它不但可以横屏，还可以竖屏一键切换。呼吉马带有毫米波雷达的车机，仪表膜、仪表帽，罗伯4.5升可扩容的油箱包，大架胶塞、大架保护，以及罗伯的偏撑加大。传动轴的保护啊，一般很多车友这个地方喜欢装一根杆儿，那个没用啊，那个倒车之后会把咱们的传动轴啊顶花的。来自于星途行者的边包，罗伯的45升的这个尾箱可以放下一顶完整的拉力盔啊。这个箱子你看啊，里面带灯的，内衬做的也不错。安排了一个高士达的双旗杆，这个旗杆啊，晚上咱们可以起一个警示作用。啊，还有爆闪，2个磨层的太阳能的飞机灯，这个白天太阳能充电，晚上的话有震动，它就自己就亮了。呼吉马的这个毫米波雷达的车机，这个就是毫米波雷达。GSADV 的油箱贴，咱们来重点讲一下这个啊，这个是来自于德国的原装进口的车把水晶转向灯啊，这个东西不便宜啊，安装起来也是非常麻烦的。它不但颜值高，咱们在骑行过程当中了啊，它的警示作用是非常好的啊。你即使装了3箱，从后面都是清晰可见的。PIAA 的高低音喇叭，现在就带大家领略一下这一对喇叭的效果。这个效果大家还满意吧？今天这一台来自于福建的宝马1250 ADV 分享就到这里，记得关注船长，带你了解更多宝马水鸟的加装升级方案。